假期马上结束喽，小伙伴们都做了多少题呢？那别说我没提醒你啊，9月开学了，要收收心，认真学习了，争取一次过哦，爱你们，加油！ Pour tourner à gauche, je peux rester dans cette voie. Réponse A. Ou je dois changer de voie. Réponse B. 第一题，图中呢2条道上2个左转的箭头，题中问了，我们为了左转应该 A 选项留在现在这条道上吗？还是 B 选项我们换到左侧道上吗？我们本着右侧为主的原则，也就是地上如果有2个同样的箭头方向，正常情况下我们在最右侧箭头的车道上开。这道题呢2个相同的左转箭头，我们当然不用换道了。那如果最右侧道上是直行箭头，左侧道上是左转箭头，我们才应该换到左侧道上准备左转呢。答案选择 A 选项。La distance d'arrêt varie en fonction de la météo. Oui, réponse A. Non, réponse B. De la vigilance du conducteur. Oui, réponse C. Non, réponse D. 第2题，题中问停车距离因为什么而改变呢？天气原因吗？是的，晴天和雨天的停车距离是不一样的哦，因为天气不好，地面湿滑，开得越快，雨天的停车距离就比晴天的越长。同时，驾驶员也会受到天气影响开车状态。驾驶员警惕性的高低也会影响停车距离的长短。警惕性高，遇到突发事件呢，反应快，刹车距离短；相反，停下来的距离会长，反而更加危险。所以选择 A 和 C。关键词 varier 改变 en fonction de 根据。 La vitesse est limitée à 50 km/h. Réponse A. 80 km/h. Réponse B. 100 km/h. Réponse C. 110 km/h. Réponse D. 第3题，图中大雾能见度极低，右侧呢隐约有下坡警告三角牌。题中问了此情此景限速多少？用排除法哦，3位数的速度就不用选了吧 ，C、D 都淘汰了。现在的大雾天能见度小于50米，所以呢我们不可能开80这么快的速度，应该选择 A 选项，尽量慢点开。同时要记住哦，大雾天打开前后雾灯和近光灯，让自己和后面的车看清路面和车辆，避免事故。 Je peux stationner à droite, à cheval sur le trottoir. Oui, réponse A. Non, réponse B. À gauche, le long du trottoir. Oui, réponse C. Non, réponse D. 第4题，这是一道停车题。题问可以骑在马路牙上停在右侧吗？当然不行啦，右侧的地上有实线，意思是不能停车。骑着马路边停啊，更是禁止的，所以选择 No。 那么左侧有停车位，我们可以停啦？也不行啊，停车方向要和开车方向一致才能停的。我们现在是相反的，很显然不行。那你转个头开回来，和对面车头方向一致，才可以停在左侧的停车位里。所以2个问都选择 No。B 和 D。 关键词 à cheval sur 骑在什么什么上。 Le téléphone sonne. Les possibilités sont décrocher. Réponse A. S'arrêter pour répondre. Réponse B. Laisser la messagerie fonctionner. Réponse C. Laisser un passager répondre. Réponse D. 第5题，开车的时候手机响了，我们可以做什么呢？ A 选项，接电话吗？开车时不能打电话，不仅仅是罚款扣分，要是出了交通事故会有生命危险的，保命要紧，不接听我们不选。 B 选项，停车接电话吗？如果条件允许，那就可以呀，停下来接听电话更安全呢。 C 让他语音留言吧，也行的。
得让旁边的乘客帮忙接听一下好吗？可以呀，只要不打扰驾驶员，安全驾驶，完全可以的。答案选择 B、C、D。关键词 décrocher 接听电话。Ce conducteur attend au bon endroit. Oui, réponse A. Non, réponse B. Le port du gilet est obligatoire. Oui, réponse C. Non, réponse D. 第6题，这辆车子坏在路上了。题一问，司机等在正确的位置吗？是的，选择 We。车子坏在路上呢，我们打开危险灯，穿好反光马甲，然后在护栏外等待救援，才是正确行为哦。题二问，必须穿上反光马甲吗？必须的，穿上反光马甲，提醒其他司机这里有人哦，不要撞我哦。选择 A 和 C。关键词 un gilet 马甲。Les plus touchés par la mortalité routière, tout usager confondu, sont les hommes. Réponse A. Les femmes. Réponse B. 第7题，在所有的交通事故死者中，是男性居多还是女性呢？这道题小伙伴们记住就可以了，75%是男性。可能是因为男性身体强壮，而且谜一般的自信自己的车技，所以呢，很多刚拿到驾照的男孩子习惯性的开快车，这样就很容易出事故的。答案选择 A 选项，男性同志们。Le danger principal est situé en A. Réponse A. En B. Réponse B. 第8题，主要危险区域是 A 还是 B 呢？B 啊，前方车辆都行驶在自己的车道上，我们是肉眼可见，所以只要注意车速和车距，就不会发生事故的。A 呢，可以看到有辆摩托车从后面上来，然后消失在后视镜里，说明他在盲区想要见缝插针从左边超过去，所以 A 选项是主要危险区，因为盲区里有不可预见的摩托车。Une fois le déneigement du pare-brise terminé, ce conducteur est prêt à circuler. Oui, réponse A. Non, réponse B. 第9题，只清理了挡风玻璃上的积雪，这位驾驶员就想出发啦，可以吗？当然不可以呀。车顶上的积雪不清理，当开起来以后掉下来会遮挡视线，多危险呢。题中问 prêt à circuler， 准备好出发吗？ No， 当然没准备好了，选择 B 选项。关键词 le déneigement 除雪， le pare-brise 挡风玻璃。Une sonnerie retentit. Que faut-il faire? Appeler depuis la borne SOS? Réponse A. Accélérer pour sortir du tunnel rapidement? Réponse B. S'arrêter et attendre des secours? Réponse C. Rejoindre l'issue de secours? Réponse D. 第10题，隧道里警报响起，应该怎么做呢？隧道里的警报响起，意味着有很严重的突发危险事件发生，比如火灾或毒气。这个时候，隧道里广播呢会告诉我们 Incendie dans le tunnel, vous êtes en danger, sortez de votre véhicule et allez à pied dans une sortie de secours.
通知告诉我们隧道有火灾，身处危险，不要留在车里，请尽快到安全通道里，同时顺着绿色箭头指示找到紧急出口。所以这道题呢，应该选择 D 选项。A 呢是通过 SOS 公共电话叫救援，还叫啥救援呢？就是隧道救援人员广播通知我们有危险离开的，不选哦。B 呢是加速尽快离开隧道吗？广播都通知离开车子进入安全通道里了，还敢加速？也许就是加速冲到危险里呢，也不选。C 停下来等救援吗？更不行啦，会有危险气体的，救援没来，烟熏迷糊了，也不选哦。所以只能是选择 D 选项，赶紧来到紧急出口。关键词 l'issue de secours， 紧急出口。欢迎点赞加订阅，也感谢小伙伴们纠正错误。小狗子陈皮继续爱你哟。